今天要清空冰箱里的食材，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开始吧。快要烂的葱和猪排做了个葱泡大排。五花肉点评要取隔壁家的酸菜，没有粉条，宽粉剔骨上肠也一样精彩。煲汤界渣男猪脊骨说夏天到了，想和五子毛桃谈个不上火的恋爱。先把猪脊骨放下去吊汤，大火煮开后转中火煮半小时。猪排本来是带骨的，但是中间那个骨头被我挖出来煮汤。Nice。先用刀背疯狂拍猪排，把筋拍断，两面都要拍。再在上面这里给它来几刀切断，这样它一会儿煎的时候不会卷起来。接着腌制猪排，用盐和胡椒码了底味，抓匀之后下各种奇怪的调料，比如生抽、老抽和料酒，慢慢加料，慢慢抓腌，分3次往猪排里面加水，这样猪排吃起来会很 juicy。水都吸收之后腌制20分钟。现在先忘了猪排的可惜，我们来做酸菜炖白肉。五花焯水之后下锅2面煎出油，这样肉吃起来不腻。还是原来的锅，爆香姜蒜，东北酸菜洗一遍之后下锅炒，洗过之后不会太咸，炒到香味出来就下肉，加温水以及生抽、老抽、料酒，放点宽粉，再整点八角、香叶和干辣椒，炖它1小时。这边骨汤调好了，把干鱿鱼、麦冬和五子毛桃用热水泡开，到汤里中火煲1小时。猪排表面拍上玉米淀粉，热锅凉油。是的，我们是时候想起做猪排这个事情。油温5成液，下猪排，伸出无情铁手给它铺平，煎透一面就翻面，两面都煎好拿出来。锅里留底油，挤好的葱放进去。这个葱在冰箱里做了有些时日，能用的部分不多了。加水、料酒、生抽、老抽，煮开后放大排进去。盖盖焖3分钟，最后开大火收汁，颜色不太够，补点老抽，再放很多的糖，我用的是代糖，糖一定要够，汤汁才会起黏。收汁的时候不停给大排浇汁，冒大泡泡，差不多就可以关火出锅，汤汁别收太干，留点拌面。这边的酸菜白肉也快好了，加点胡椒粉提辣味。再加点糖提鲜味，出锅。哇哦！汤也好了，但是有点丑。最近吃的比较造诣，0喵酱火。这个大排真是香迷糊了，切一块看看。啊，味道好极了！酸菜白肉也好洒水，汤汁淋在饭上，那真是1个字，绝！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。